在看病人有头痛患者的时候呢，那我最常见的一个问题就是病人会问我，我是不是长生东西了？好多时候我都会跟病人说，尤其是年轻的患者，不是的，你很长时间都不是有器质性的问题。那我们说器质性的问题，那就是脑肿瘤、脑中风、脑出血。那我们说绝大部分的头痛患者都没有器质性的问题。照片子只是给你一个放心，但是并不能够解决你的头痛。那我们说最常见的头痛的原因还是神经痛或功能痛。那它有好多生活方式的一个关系。有的人容易睡眠不足，压力过大，饮水不够，饮食不规律，情绪障碍，这些都会诱发头痛。那经常在急诊的时候病人来看急诊，有很大的头痛病人都不能动都哭得很厉害。我们最常见的治疗方案就是给病人打1个吊针，或者是有时放2个吊针，给他生理盐水充分给他补充血容量。这个时候对头痛是非常好的。所以对于我经常头痛的患者，我会提醒他们一定要饮水，不管你去哪带一杯水。那对于年轻的健康的患者我经常会说喝一点有味道的水，比如说即使你不做运动，你也可以饮一些 Gatorade， 那里面有好多电解质，钾、钠、钙、镁或者是 vitamin water， 或者是 coconut water， 那它们补充水分的功效很大，并且它能够补充电解质。那我们说这些电解质对于我们支配大脑的这化学环境是非常有帮助的。那如果是经常头痛的人，这些生活方式改变已经不足以控制头痛，那我们就说，那我们就要用药。那用药方面有2种方式，一个就是我痛吃不痛不吃的药，非处方药呢，比如说 Tylenol 或者是 Motrin， 这些都是治标不治本的，它并不是针对头痛的。那我经常就说，如果我手上拉一个小口我破了或者是我扭伤了，那我也吃一点 Motrin， 好像也好了一些，2个小时过后可能痛又多一点。那这些它并不是针对头痛或神经痛。那我们医学上有好多一些药是专门是头痛的药，就是痛吃不痛不吃。除了吃药，我们还有可以喷鼻的药，可以注射的，可以含服的。那我们现在用的更多的呢，我也是在临床发现非常有效的，就是肉毒杆菌素的注射，那又叫 Botox。那好多人都知道 Botox 是化妆，是美容是整容来除皱纹用的，但是它也有好多医学上的用处。那Botox 肉毒杆菌素来治疗慢性神经痛，也是美国医药卫生局完全批准的那注射的地点呢？因为头痛会有很多的痛处有的人会有前额痛，有的人会头顶痛，有的人是两侧痛有人是枕后或者是颈椎或者是肩膀的痛。那在我们注射的时候，针对你头痛的位置，然后这个针是非常小的，因为像我们前额很薄弱没有任何的肌肉软组织，所以是非常非常细非常小的针那一般来说这种注射是不会引起出血，我们也不需要麻醉。那肉毒杆菌素的这个功效是它会让你的肌肉和神经放松。那很大程度上我们说有神经痛的时候是神经紧张，是神经的一个用英语叫 irritation， 神经的一个紧张程度。那我们想要放松它尤其我也经常会用 Botox 在老年人，因为Botox 要比所有吃药要来得更安全更有效。那一般 Botox 是每3个月
每3个月打1次针。好多我的病人每3个月打1次针，他就已经不需要再吃口服药了。好多我的病人问我，打鼻鼾也是病吗？这怎么还会影响身体健康？那我经常的回答就是，30岁以上男性、女性都会有一点睡觉的时候都会有一点声音，那这个不是我们很担心的那我们更重要担心的是有没有睡眠呼吸窒息，或者叫睡眠呼吸暂停那睡眠呼吸窒息是什么呢？那我们正常的当我们睡眠的时候的呼吸应该是空气从鼻腔进入经过喉头的呼吸道再到气管，再到肺这是呼吸道全都是通畅的。那当我入睡了，脑电波，我的大脑要开始休息了，那大脑对身体的控制减弱这个时候我的肌肉松弛，其实全身的肌肉松弛也包括我的舌头和喉头的肌肉。那当我的舌根松弛，舌根叫后坠再加上喉头的软组织松弛，那这个时候呢，我的呼吸道就阻塞了你看这个地方它已经阻塞了，这时候空气再进入就会引起空气进入不畅那当空气要试图进入的时候，那就引起这个呼吸道的震动这是我打鼻鼾的声音。那每当我的呼吸道阻塞的时候，就会引起我们的呼吸窒息或呼吸暂停。那这个暂停的时间每个人不一样，可以是几秒钟、十几秒钟或几十秒钟。每一次当有呼吸暂停，我的氧气、我的血氧就会下降。当我的血氧下降的时候，大脑和心脏就收到一个信息，大脑就说我的氧气不够了，我要把它叫起来。这个时候发生的事情就是大脑会把你从深睡眠叫到浅睡眠，或者是直接把你叫醒。那当你醒来的时候，大脑又开始工作，你的肌肉恢复肌张力，你的呼吸道又打开呼吸道打开，这个时候你就会有一个很长的一个恢复性的一个呼吸。那我氧气恢复了，当你氧气恢复的时候，大脑又说了我可以睡觉了，这时你又要开始睡觉了。当大脑睡觉，肌肉又松弛了，呼吸道又阻塞了，所以这样这个可以循环的发生。我有好多病人在做睡眠检查的时候，我也看到他一晚上可以发生几百次。那同样这个睡眠呼吸窒息对心脏也很不好，也就是当我呼吸窒息我的呼吸道阻塞，造成我的缺氧，这个缺氧心脏也会收到一个信息，我氧气不够了，我要跳得快一点这个时候你的心率就会加快，它加重心脏的负担。所以在当做睡眠检查的时候，我看到好多病人他的睡眠时候的心率可以到100下，可以100下我就跟病人开玩笑，我说你没有在休息，你在床上跑长跑呢。病人说什么意思？因为你增加心脏的负担，每当你一缺氧，我的心率就是加快的。所以这个睡眠呼吸窒息是对心、对脑、对心脏、对大脑都有很大的危害。那我们的直接的表现就是白天觉得困早上起来觉得不精神有的人口干、口渴头晕、头痛好多人还会有血压升高。那随着时间的增加如果我每天晚上都窒息，每天晚上都有心率的加快，都有大脑的缺氧这个时候你会容易得心脑血管疾病治疗睡眠呼吸窒息最常见的我们用的最多的治疗方案就是我们叫正压呼吸治疗。那它就是我们要戴一个面罩我面前有3种面罩那我们说这个面罩有成百上千种这只是其中的3种作为演示。那它的工作的方式就是要戴一个面罩，面罩它连着一个管子我们还有一个长的管子要接到呼吸机也是我经常叫吹风机，它是一个正压吹风机。那这个吹风机你就放在床头那我们戴这个面罩然后这个有空气，有正压的空气从呼吸机一直输送到这面罩里面，也是到你的呼吸道里面。
那这个时候，当我有压力的空气进到我的呼吸道，这个时候我的肌肉就不会再放松了，我的呼吸道就能够维持通畅。这个时候我就不会再有呼吸窒息或者呼吸道阻塞，造成呼吸暂停。那好多人一看到这个面罩，第一次看到说：“哎呀，这怎么能睡觉啊？这太可怕了。”那我可以说，我现在有几百个病人都在用，大部分人都用得很好很好。那从经验上看呢，就是睡眠呼吸窒息严重的病人要比轻度的病人要使用的要好，因为他能感觉到很明显的好处。像我有的病人睡了1-2个晚上之后，就会跟我说：“哎，孟医生，我早上起来不口干了我觉得很精神了，我中午不用睡午睡了。”那再一个就是男性比女性适应的会好一些。女性呢，尤其是闭经前后的女性，打呼开始严重了，但是这个时候我的精神性失眠也开始了。那我上了床之后，我就会大脑关不住就会白天发生的事情，明天要做的事情，去年或者10年前的事情都到脑海里来了。这个时候就有精神性失眠，让他不容易入睡。那这个时候我如果再给他戴一个面罩，他就更紧张了。我这怎么睡？越紧张越兴奋，越清醒，越不容易入睡。这个时候我们会要做一些我们叫所谓的脱敏实验，就是我要让他逐渐经过一段时间的习惯，才能开始逐步使用。那它的好处，那我们说它是完全能够更正你的睡眠呼吸窒息。好多人都问我睡眠呼吸窒息有没有药可以治？没有药可以治，因为它是一个机械的问题，也就是说睡觉了呼吸道堵了，醒了我们就没有问题了。没有药，就是说这个是一个最常见我们广泛使用的一个治疗方案。那还有什么那我们说可以有手术我们说有人有扁桃体这个肿大的扁桃体的人，那我们可以把扁桃体取掉，那这个时候呼吸道就不会很拥挤。如果是经常过敏、经常鼻过敏或者是鼻中隔弯曲的人，那我们说把鼻中隔调直把鼻息肉那鼻息肉是什么？是我们每个人都有的鼻息肉，但是有经常过敏的人的鼻息肉会肿大，把鼻息肉变小，也就是说要通过手术变小，这个时候也会帮助我们的鼻呼吸道的这个通气呼吸。那其他还有什么？那我们说其他的辅助的措施、辅助的治疗方案呢，就是你可以减肥肥胖的人，那减肥会有效。晚饭早一点吃，我经常会跟我的病人说，你的晚饭和你的睡眠要至少要有4个小时的间断也就是说你6点吃晚饭，我10点之后再上床，因为如果我刚刚吃完饭就上床，我的饱腹，我的肚子会推我的肺，当你平躺的时候，那会让你的肺的扩张不好，也会让你的呼吸不好，并且呢也会让你的胃酸反流平躺的时候。那尽量的不要在睡眠前饮酒，你可以在晚饭的时候饮酒，但睡眠前不要饮酒。我们说饮酒和其他吃安眠药都是让我的肌肉更松弛，让我的呼吸更容易堵塞间断，呼吸道更容易堵塞。体位治疗，那好多人都会跟我说，或者太太们会跟我说我平躺的时候，他的呼声会很重，那当他一侧睡，呼声就轻了。对，平躺的时候我们容易有更容易狭窄的呼吸道呼吸窒息的问题会更加的严重。还有一些其他的牙套牙套看上去呢牙套就是像我们防磨牙的牙套，它会帮助上牙和下牙，它是透明的，它的机理呢就是你戴上牙套之后，它有一个杠杆，那你的下颌是突出的
啊，那我们北方人叫地包天啊，就说你下颌要突出这样一个状态。它当下颌突出也会扩张你的后面的呼吸道，也会对你的呼吸窒息有帮助，一般都是轻度的睡眠呼吸窒息有帮助。但是呢，牙套我们也有好多的副作用啊。那有的人就会跟我说，不舒服啊，会造成这个TMJ 这个关节的不舒服。那一般我会让年轻人使用，那中老年人他对牙齿对移动牙齿、对牙骨头都会有影响。